今天我们来了解一下如何诊断和维修发动机皮带异响。欢迎回来 DIY 修车频道 Max Fix It。有观众反映，我们节目只讲怎么更换零件，不讲怎么诊断零件哪里坏了。这是因为我特意回避故障诊断的内容。故障诊断往往更加复杂，需要对零件如何工作有较深的理解。关于发动机皮带，我们第46、47和51期有过相关的内容，所以我们也算对它有了一定的认知。那么就在此基础上，我们来诊断一下这个皮带异响是怎么回事。首先，很明显可以听到这种高频刺耳的声音。虽然发动机舱噪音非常大，但您的耳朵是可以听出来是在皮带附近。视觉上呢，你也可以看到皮带的抖动，这都不是正常现象。所以诊断的第一步就是要排除发动机舱其他的杂音，大致确定是皮带相关。我们这里主要是通过听觉上的高频杂音和它的发源地来确定。视觉上的抖动作为辅助，因为它有的情况有，有的情况没有。第二步呢，就是要确定是皮带的问题还是滑轮的问题，或者是两者都有。有的方法会告诉你在皮带上喷一点水来确定。比如我刚喷完以后，这个高频噪音就没有了。但我可以告诉你，这个方法是比较不准确的，它只能进一步确定是皮带产生的噪音，但无法区分是皮带本身老化产生噪音，还是坏掉的滑轮让皮带转动不匀产生噪音。还有些人为了消除噪音，往皮带上喷一些油性物质，比如说 WD-40， 这是万万不可的，它会造成皮带打滑，这样皮带带动的其他部件就有可能无法正常工作。这时候你可以翻看一下皮带有沟槽的这边，如果看到像这样有很多裂纹呢，那基本上是由于皮带老化产生噪音，那要尽快更换皮带，不要像第51期那样造成更严重的后果。我这个情况呢，1年前刚换的皮带，现在看也还好，所以基本排除皮带老化的原因。当然有一些极端情况，一些质量不好的新皮带刚换上就有噪音，那么不是皮带的话就是滑轮，可以借助这个 stethoscope 来找到是哪个滑轮有问题。它相当于医生的听诊器，只不过我们是要把一端放在滑轮上。用之前最好在引擎熄火静止状态练习一下。这里注意是要听滑轮的中心线速度小的部分，而不要去碰滑轮的边沿和皮带，不然会有危险。而且滑轮坏一般都是中间的轴承 bearing 坏掉了，所以听滑轮中间更有可能接近问题的所在。下面我们就来实战一下。很遗憾，我试了很多种方法，也没办法把我耳朵听到的声音录下来，所以这里只能描述。对于坏了的 bearing 呢，你是可以听到一些不规律的沙沙的声音。但问题是，即便是好的 bearing 转动的时候也会有噪音，也会通过这个听诊器放大，所以能分辨正常噪音和异常噪音是需要一点点经验的。我这里来回听比较了一下，大概确定是这个 idler pulley 和 tensioner pulley 噪音异常。如果你觉得刚才这个方法太危险或者没有这个工具的话，我再介绍一种方法，就是用这个红外温度计。道理就是，如果 bearing 异常的话，它摩擦就会增大，这样它产热就会更多，你用温度计读数的话就会比周围的温度高很多。比如我现在读这个 alternator 上的 pulley，读数是 85.8 华氏度，下面的 AC pulley 也是差不多85华氏度。换到上面我们刚才怀疑的 idler pulley 差不多有98华氏度， tensioner pulley 也有96华氏度。这个方法呢不是特别准，受外界影响比较大，而且在 bearing 坏的比较严重的时候，温度差才比较明显。不过在这个疫情时代，这个 IR thermometer 几乎家家都有，所以作为辅助手段还是值得一试的。既然确定要换2个 pulley， 我们就把皮带先拆下来。具体过程前几期讲过，这里就不赘述。那么其实还有第3种方法判断是哪个 pulley 坏，就是用手去转，感受手感和声音。总之，今天介绍的3种方法就像医生看病，可能需要多种手段综合判断。因为 tensioner pulley 坏了，需要把整个 tensioner 换掉。我这里的情况比较简单，就是由一个10毫米的 bolt 固定。好，这样就拆下来了。我们可以再用手转核实一下，可以明显发现 pulley 的抖动和异响。好的 pulley 转起来会很稳很安静。好，新的 tensioner 买回来了，对比一下都一样，唯一需要 reuse 一下固定它的 bolt。然后就可以把新的 tensioner 上回去了。当然不同车型相差很多，这里就不细讲。唯一要强调的是，现代引擎大部分是铝制的，上面的配件也是铝制的，铝很软，所以往回上的时候一定要先用手拧，避免 cross thread。最后把它 torque down。别忘了还要换上面的 idler pulley。
新的普里都是比较紧实安静的。好，剩下就是按部就班往回安，没什么好讲的。最后确认皮带缠绕方式是对的，把皮带上回去。检查一下皮带在滑轮上的位置是不是都正了。好，车发动成功，再也没有尖锐的异响，大功告成。好，我们今天先用望闻问切，不是视觉和听觉的手段，最好加上一点对自己车保养历史的了解，来分辨发动机皮带相关的异响，并判断是皮带还是滑轮需要更换。如果是滑轮的话，我们又介绍了3种方法帮你确定是哪个滑轮有问题。希望本期内容对你有用 ，Max Fix It， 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